好，我是芝芝。还记得上次上海车展带大家看过的智己 L7 吗？今天我们来看看它的好兄弟智己 LS7。那在深度体验这台车之前，我们还是先来看一下它的外观。可以看到呢，它前脸的设计还是比较扁平的，但是呢，由于它是一个大5座的 SUV 啊，所以呢，它的前脸设计就不会像 L7 那样那么的扁平啊。然后呢，可以看到它的车标是放在中间，还是比较简单的一个设计，辨识度也是挺强的。两边是大灯组，注意哦，都是 LED 光源。然后呢，下边是设计比较简洁的这个前包为主。那我们前脸就看到这里，我们来看它的侧面。好，来到侧面，我们先来看一下我旁边的这个轮毂，它是有一个卡钳在里面的，但是我们这个车不是特别明显，因为我们这个车的卡钳是一个银色的，而且它的造型呢也是非常的运动。从这个轮毂可以看出来，它还是走的一个运动的风格。如果这样想，你就想错了啊！你可以看到它的这个腰线还是非常的粗壮的，我觉得是有那种成熟男人的这种魅力的感觉的。由此可以看见啊，从运动男孩过渡到成熟男人，他的这种反差感拿捏的真的非常到位。那我们接着来看它的尾部。好，其实尾部它的设计呢也是非常简单，可以看到它的车标还是在这里，我真的非常喜欢它的这个车标，非常的简单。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尾灯还是采用了我们当下比较流行的这种贯穿式的尾灯，但是呢，它的设计啊是比较高的，不会在这个地方，而且呢是做了一个这种上翘的设计，我觉得也是带来了一些运动感，然后还有一些辨识度的。那好，外观就看到这里，你给它打几分呢？我们现在进入内饰看看。好啦，我们现在来到内饰了，可以看到它内饰的设计还是非常简洁的，而且配色呢也是一个黑白的配色。我觉得这种白色中控台啊，这种颜色呢就会给人一种非常清爽的这种感觉。然后可以看到它的方向盘造型是非常的独特，我也是很少使用这种造型的方向盘，我觉得等一下开起来还是需要适应一下的。但是好在我觉得它的握感不错，而且也是皮质用料的，所以在用料这块呢，我觉得这台车还是很下本的。然后我们把目光转向这里，中控台，可以看到呢，前面是一个这种有点像贯穿式屏幕，对不对？两个大尺寸的，其实呢它是分开的，这边是一个大尺寸的中控屏，然后这边是一个，然后它们都是可以独立进行操作的，而且可以实现独立升降的。我觉得这个功能还是比较实用的。然后可以看到这下面也是一块大尺寸的屏幕，我们像是一些车辆的什么方向盘的调节呀、后视镜的调节以及驾驶模式、悬架呀，这些都是在这块屏幕里面进行的。然后下面呢可以看到我们这块中控台上基本上是没有什么实体按键的，就连它车窗的按键呢都跟我们普通的这种汽车不一样，它都是比较智能的这种设计。我觉得还是看上去呢就有点像是穿越到未来了，就各种都是极简为主。接着我们来给大家体验一下这两块屏幕吧。可以看到呢，它不仅显示清晰，操作流畅不卡顿，功能丰富，还内置 BSD 侧盲区光效提醒、A 柱盲区影像、侧盲区影像，可以实现在复杂路况向左转或者向左变道时，将画面显示在主驾驶屏幕左侧的，消除盲区，提升驾驶安全感。自带的 MGO 奇幻岛功能可实现移动社交，天南地北的智己人从手机端或者车机端可组队出发，加入车队还可以实现语音群聊、表情包互动等功能哦。哦，对了，它还可以领养属于自己的电子陪伴宠物，这不就是我最爱的 QQ 宠物车机版吗？里面的功能还很丰富，有宠物装扮啊、宠物社交的功能，我觉得大家可以加入我们玩起来。那好，前排体验到这里，我们去后排体验一下空间。好啦，接下来我们来到后排了，可以看到我也是换了一个位置。为什么我要坐这边呢？因为这边有零重力座椅，它可以单独调节座椅通风加热以及前后位置呀、按摩呀这些功能，还是非常舒适的。然后呢，我们再来说一下它的空间。由于啊，刚刚在车外也说了，这车的轴距呢达到了3.6米，可以看到我们的膝部空间还是非常宽裕的。头部空间那更不用说了，我觉得如果你是1.8米坐上来也不会很挤的。然后呢，可以看到它是配备了一个后排的这种独立空调的，还有后排的自带大天幕，享受风景啊。而且坐上来呢，也不会觉得这个空间特别的拥挤啊，然后增加了车内的这种通透感。然后接着我们把眼光放在下面，可
可以看到它的中央地台是纯平的。由于这车是电车嘛，所以我觉得就算你是坐中间，你也不会觉得腿部不舒服啊什么的。但是我觉得中间还是尽量不要坐人，因为我们把这个中央扶手拉下来，你看这样坐着，好好的享受一下，多舒服呀。那好，空间我们就体验到这里，零重力座椅刚刚也为大家体验了一下啊。我们接下来就要进入重头戏了，把这车开起来，走吧。现在我们已经把这台车开起来了。我们现在试驾的这个第一段路段呢，就是比较繁华的，就是车辆比较多的这种路段，也就是说模拟我们一个上下班的这种情况，然后呢一些体验它的一些这种功能。首先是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导航，它采用的这种模式呢，像是3D 的，你看主要的路线图是在这边，然后我们的车辆呢是在这边，旁边的车是什么样子，它也会给你模拟出来。然后在一个人行道上呢，路人的这些情况，这上面也是有的。但是呢，我最喜欢的一个功能还是它的 A 柱的一个盲区监测功能，也就是说，我们打开转向灯的时候，它屏幕的这块地方会主动给你出现A 柱后面你看不到的盲区的情况，意思就是说我们可以从这边就可以看到大概的这种情况，就是避免了一些危险的情况的发生。其实在这种繁华的路段车很多的路段，这个功能是非常有用的。那我们现在红绿灯已经过了，我们现在就把车开起来，你看我这边出现了，看到了吗？有了这个功能，我觉得安全感这块是真的大大的提升了。除了我们中控台上的这2块大屏幕，我们可以看到这下面还有一块大屏幕。其实这块屏幕里面呢是集成了很多功能的，但是我们现在一个主界面是它的一个组队的功能，非常的神奇啊！它现在车机现在也出了这种组队功能了。然后你碰到你的朋友啊，比如说什么也是自己的车主啊，你们就可以拉到一个群里面，就像我们的微信群聊一样，拉进来，然后大家就可以在这里面说话，然后发表情啊，然后分享地址啊，然后地址打卡呀，这些功能，我觉得这些对于朋友啊想出去玩呀之类的还是很不错的。看现在有人说话了，在群聊里。这台车的动力还是非常的澎湃的，而且呢，由于它是一个电车嘛，所以它的加速呢还是非常快的，0-100加速只需要4.5秒。我刚刚也是试了一下，它的这个推背感，真的绝了。我觉得大家在这种空旷的路段上呢，也可以就是说来体验一下它的这个加速。然后呢，我们刚刚在高架上面也是使用了它的这个 NOA 高架领航辅助。它可以实现在你特定的范围内根据限速呢自动调节速度，然后自动跟车、自动进入匝道、自动的变道超车这些功能，我觉得还是非常的实用的，而且体验下来呢，就是跟一个老司机一样，是非常的聪明。还有呢，就是这个车是配备了空气悬挂的，既能在你激烈驾驶的时候给你带来支撑性，又能在舒适驾驶的时候给你带来一些滤震性，我觉得这点还是很不错的。接着我想说一个我个人比较关注的点，就是它的方向盘。我觉得这个大家应该一眼就可以看到吧，它这个造型还是非常奇特的。其实我本人呢是一个开惯了油车的人，我开电车的时间很少，所以我上车呢刚刚拿到这个方向盘其实是有点不适应的，还是需要适应的时间。但是在你适应以后，你就会觉得这个方向盘握着还是蛮舒服的，然后呢它的做工用料也是挺不错的。但是如果你是开惯电车的话，我觉得这个方向盘对你来说应该不成问题。然后呢，就是它的一个静谧性表现。我觉得电车它自己本身的静谧性就是很不错的，但是这台车它的静谧性表现，我觉得又是上升了一个新的高度。在车内呢，你几乎是听不到任何的风噪、路噪的。然后我们现在的速度是，将近70码的一个速度，然后也是比较快的了。但是呢，我还是基本上是听不到车外的噪音的。再加上它的这个音响，真的让我印象深刻，来给大家体验一下啊。有没有就感觉非常的怎么说呢，通透，不会给你那种沉闷，然后它也没有破音这种感觉，听着就有一种很舒适很贵的那种感觉，不知道为什么。简单总结一下吧，这台智己 LS7 不光在智能驾驶方面表现突出，各种配置也都相当丰富，另外性能以及舒适性表现也给人留深刻的印象。如果你在考虑中大型纯电 SUV， 那么它真的值。